右手边的话呢，就是我们的这个自动明灭灯了哈。机车的方向只是灯啊，或甚至数的方式灯。量子灯丝发光，同时发亮啊。想一想其原理回答下列问题。好，你认为呢？一二三何者是互棒？好，这个东西哦，互棒哦，它有什么叫互棒哦？就我现在的话呢，有个金属了哈，我有两个金属棒哈，它是有两种金属呢合并起来。 哦，合并起来了。好，那我假设呢，这个棒子哦，它的膨胀率比较大哈，线膨胀系数比较大，这是阿尔法一，啊，这是阿尔法二哈，这线膨胀系数比较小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哦，你温度如果升高的时候的话，它这个的话，那个跑得比较快，那这边会比较长，这边会比较短，所以它就往这边弯，对吧？哦，当你温度升高的时候的话哈。 它膨胀，那因为它偏线膨胀区比较大，所以它增长量比较大，它增长量比较小，所以这个时候往这边弯。然后温度呢降低以后呢，它缩短量也比较大，它缩短量比较小，所以就往这边弯。啊，这样的话就可以做成什么呢？做成那个，或者是那恒温器也可以。恒温器的话哈，你就是说哈。 比如说你那个温度下降的时候嘛，它这里有个接头嘛，温度下降的时候往这边弯嘛，那就一接触以后的话呢，就开始通电了，开始通电了，一直加热，一直加热，加热，啊，加热到呢某种程度以后，它就往这边弯了嘛，就断电了，一冷以后又接电了，接电又开始热，热完以后又断电，又开始能外，又接电，又开始热，那就可以变成一个恒温器。 啊，或者是那个恒温器是吧？就是要保持固定的温度嘛，就太热就断电了，太冷就加热，是不是？好，好，然后我们看了这是一个自动明灭器啊，那自动明灭器它原理什么样子呢？好，这是一个灯泡，啊，灯泡的话呢，这有插头。 那电的话会通进去吗？那互棒是哪一个哈？互棒应该是这个了。就是说呢，当你什么呢？当你那个冷的时候哈，冷的时候就移过去嘛，啊热的时候的话呢就过来。所以的话哈，这个互棒的话哈。 它膨胀系数大的应该在这里，它这里有写什么呢？一二三嘛，这里一嘛，这里二啊。哦，那这样算线膨胀吗？啊？线膨胀。对啊，是线膨胀啊，没错。好，一二三中何者是互棒？答案当然是三啊，三是互棒。膨胀程度较小的金属在互棒的哪一端呢？较小的应该在右端呐。 啊，左端的话，膨胀系数比较大，哦，一接触也热了以后就往这边摆，冷了以后又上去了，所以的话，它左边的膨胀系数比较大，右边膨胀系数比较小。它是怎么摆的？就是说啊，像你一接触就通电了嘛，那、啊、什么时候会通电？就冷的时候嘛，冷的时候靠过来，热的时候的话摆出去嘛。 热的时候摆出去啊，啊热的时候就是说它的膨胀系数比较大，所以它会升的比较长，这个升的比较短，所以它会往左边，这边是右边。这边是右边吧？这里是右吧？这里是左吧？哦，对啊。对啊，所以是左边是膨胀系数比较大，右边是膨胀系数比较小，它是膨胀系数比较小的，所以答案是右边嘛？右边是这样。两只。 灯脚一直插入电源插座中啊，是否能一直明灭？答案当然是了、啊，对吧？